亮亮蒸虾哦，武汉美食的名片，今儿个咱在这儿溜一遍。其实我就料想到了，像这种店不排队那才怪了啊！你看这人，今儿个红星二锅头、蓝皮儿，咱挑战在火炉吃小龙虾和二锅头。美国，他家的招牌亮亮蒸虾148，这虾的个头确实不小，哇，这钳子真够大。哇，看这花，哇，这汁子也是酸味出头。你不爱吃醋，你就别蘸这汁儿。亮亮这蒸虾，哎，对得起他这品牌，算是不虚此行。人家这100多块钱这2笼可以了啊，量也还行。好吃。这个头是真的不小。哇，虾腮很白。那它这个个头当然比不上那种泡头了。我们去潜江了，最好的泡头是40块一斤，好像我们拿哦，本地人拿估计更便宜。看这虾肉，特别的弹，这真是很新鲜。看这，认准这个小金标，陈粮酿造的标志。这吃来吃去哦，最下酒的还是这虾球，过油，咱这个皮儿都是脆的。但虾球呢，基本都是冻货，这料味太重，尤其是味精味，后味发苦，不能多吃。这亮亮蒸虾有2样必吃，一个是蒸虾，一个就是他们家的凉面。正调的不错，麻酱特别窜，这就是精良版的热干面。吃来吃去还是面最过瘾。这好酒慢慢喝，留半瓶儿，咱们人喝个早酒。